好，OK，那我现在开始来录制这个 Wix App 里面的那个 comments，这是评论跟注释这个地方。好，我们来试看看，一样从 APP 市场进来，推荐的必使用的这个。一样哦，现在目前在首页，那我自己把它贴在测试看看。贴在这个 gallery 这个地方。好，Ctrl V 贴上。我把它移到最上面了。OK，点两下，double click，点两下就可以开始去做一些设定。管理评论，没有功能，应该是还没有人留言，所以没办法管理。这是主标题，摸久就是表情符号。就可以，比方说有点像那个，点赞之类的功能。好，分享。当有人评论，他就寄 email。一样，大同小异。design 就是设定它的一些颜色、字体还有标题，应该差不多。好，存档来看看好了。哦，这意思就是必须要核准管理者的核准 ，approve 吧，核准。OK， 那我们再回到后台看一下。当你，你就会收到通知，你再按下，这边是核准通过。OK，那我们再看。
看一下前面这里，刷新一下。OK， 这样就刷新了。那我们再调整一下，回到刚才那个 Gary 那个地方。这边好，需不需要批准 ？OK， 关掉是不需要批准。那如果我们针对这个留言回复呢？那留言的人也会收到那个你的回复内容，你就会从这里变 OK。 那以上就是 Comments 这个 App 的介绍，看有没有其他功能，应该差不多这样。如果付费版的话应该有更进阶的功能啊，这边有介绍。免费版的话，只能十笔，而且没办法修改。那付费版才有这个功能。3.97 跟4.95，每个月或一次付一整年的话，换算下来就是每个月大概3.97。所以你用测试版免费版的话，可能只有10笔的功能而已，你要用付费版才有进阶，这样子。好，以上就是 Comments 这个功能的介绍，谢谢。